带娃来三亚旅行，怎么在满足大人小朋友双重需求的同时，还能玩得开心？这份三亚亚特兰蒂斯2天1夜的攻略，你可得收藏好喽。第一天早上提前到酒店办理入住，暂存行李后就可以刷脸，先出发去失落的空间水族馆看看海底文明。这里的海洋精灵热情地欢迎着每一位新来的客人，被玻璃隔开的海底世界，经手触碰的海洋生物，都是不一样的震撼体验。中午入住后可以稍作休息，典雅舒适的房间，在阳台看海吹风，更是舒适度拉满。下午直接带娃在酒店的泳池玩，熊米在水中尽情嬉戏，而我在泳池边享受难得的悠闲。水世界的夜场活动为我们这天的旅行画上了完美的句号，每一处都充满了夏天的活力与激情。第二天早上吃完自助早餐后，将行李寄存，就可以直接前往水世界。大人可以挑战海神塔、刺激的海神之月等，小朋友就在海洋帝国和溪水童趣自在玩水。不同于昨日狂欢的夜晚，白日的水世界是自由狂欢间又带着惊险刺激。趁春节人少，去三亚亚特兰蒂斯续写你们的海洋故事吧。